当机场工作人员再次通知吴伯中登机的时候，他站起身来，对吴柏林、吴博文拱了拱手，说：“两位师兄，我先走一步，咱们1年后见。”吴博文笑着说道：“师弟，祝你旗开得胜。”吴柏林也客气地说：“小师弟旗开得胜。”吴伯中笑呵呵道：“谢谢两位师兄，也祝师兄们斩获通天机缘，争取早日得偿所望。”言罢，他转过身，跟随工作人员离开贵宾室。吴博文见他走了，又对吴柏林说：“师兄，您这次去南极，打算待多久？下一站去哪里？”吴柏林随口道：“没什么打算，走一步看一步吧。”吴博文笑道：“要我说啊，你也别往南极折腾了，干脆跟我一起去趟美国。打光绪继位那时候，人家就老说美利坚纸醉金迷，是人间天堂。现在这么好的机会，何不到那里感受一下？反正英主让咱们自己找机缘，也没说一定要咱们拿到什么回去复命，您说呢？”吴柏林摇摇头，笑着说：“我不喜人多热闹，就不去找那个不自在了。”吴博文见他拒绝，也没再坚持，只是客气地说：“那祝大师兄在南极能有所斩获。”恰逢这时机场工作人员来到他跟前，礼貌地说：“吴先生您好，您前往纽约的航班现在可以登机了。”吴博文点点头，向吴柏林道了别，便跟随工作人员前往登机。此时叶晨乘坐的伊利亚特号还在魔鬼西风带中穿行。李亚林给他发来一条微信，内容是：3大长老其中1人已经登上前往里约热内卢的飞机，我调查了他的票务信息，此人的最终目的地是尼泊尔的加德满都。叶晨惊讶地问：“这3人是分头行动吗？”看起来是这样，李亚林说：“目前只有1个人登机了。”紧接着李亚林又发来消息：“叶先生，另1人也动身去登机了。”看来他们3个人都有不同的目的地。叶晨瞬间松了口气，他最担心这3人去一个地方，如果这3人都是去华夏，那他恐怕要立刻要求船长掉头回去，然后自己用最快的速度赶回华夏。现在这3人分头行动，就证明吴飞燕没打算让他们有什么大动作。很快李亚林弄清了第2人的航班信息，说：“叶先生，第2个人要去纽约。”叶晨有些疑惑，搞不明白为什么会选择这样2个目的地。不过好在自己的亲人都不在这2座城市，所以几乎可以肯定，这2人针对的也不是自己。于是他问李亚林：“李探长，那第3人的目的地弄清楚了吗？”“还没有。”李亚林说，“目前他还在贵宾室候机，我们安排在贵宾候机室的免费饮料机一直锁定他，只是还没排查出他的航班信息。”叶晨嘱咐他：“那你继续盯紧他，有什么情况第一时间告诉我。”“好的，叶先生。”机场的吴柏林在独自等候了40分钟，终于也接到了登机的通知。李亚林立刻查到了他乘坐的航班，然后第一时间将消息告知叶晨道：“叶先生，第3个人去了阿根廷南部城市乌斯怀亚。”“乌斯怀亚？”叶晨顿时疑惑不已，他心中疑惑，这第3位长老为什么要来乌斯怀亚？难道他是追踪自己来了？叶晨仔细想想，感觉不太可能。如果破青会真的查到了自己的线索，那肯定也知道自己带了林婉儿以及云如歌、宋如玉这么多重要目标，破青会怎么可能只派1位长老前来？必然是3人一同前来，才能确保万无一失。所以既然排除了对方是奔着自己来的，那唯一剩下的可能就是他到乌斯怀亚另有目的。叶晨不怕他去乌斯怀亚，只要他的目的地不是南极，一切就都好说。如果他也要来南极，自己理论上也不需要太过担心，因为南极实在太大了，在这种地方碰上的几率极小。于是他叮嘱李亚林继续跟进这3人后续的动向，有任何新的进展，第一时间告诉自己。10分钟后，吴柏林登上一架空客 A320 飞机，这架飞机的头等舱仅有8个座位。待吴柏林坐下之后，陆续又上来几个阿根廷的乘客。几分钟后，
一个华人面孔的年轻人坐在了他身边的空位上。那年轻人坐好之后，便恭敬地对他说：“吴长老，在下奉吴总管命令，陪您一起去乌斯怀亚。这个季节去南极比较困难，他怕您人生地不熟，再加上语言不通，影响了您的行程。”吴柏林对此不觉惊讶。吴天林做事一向稳妥周全，自己确实不懂什么外语，再加上现在也不是去南极的季节，一个人找路子想来也没那么容易，有个帮手能省去许多麻烦。于是他问那年轻人：“你是左军都督府的人吗？”“没错。”年轻人如实说道，“在下吴思远，在左军都督府任知事，主要负责布宜诺斯艾利斯的一切对接工作。”吴柏林点点头，原来你也是吴家人。我问你，左军都督府在乌斯怀亚可有驻扎人马？没有，吴思远解释道。乌斯怀亚这个地方地理位置偏僻，人口也不算多，经济也不发达，所以左军都督府没有在乌斯怀亚设立驻点。吴柏林问：“这里不是去南极的必经之路吗？你们左军都督府没有在南极布局？”“南极？”吴思远尴尬地说，“南极这块地方情况比较特殊，它不属于任何一个国家，只是离阿根廷近了一些而已。很多国家签订了一个南极协定，只允许国家级的科研项目以及专业的极地旅行，而且他们对这里的人员进出都有着非常严格的要求。除了各国科考人员之外，只有商业旅行团能上去，再加上管得严，我们很难合情合理的在那里搞什么布局，所以几乎对南极没有什么染指。”吴柏林满意的微微颔首，对他来说，南极的人越少，越是一个绝佳的信号。这证明南极绝大多数地方没有被现代人类染指，那自己寻找机缘的机会也就大了许多。于是他问吴思远：“那我现在要怎么进南极大陆最方便？”吴思远说：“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乘坐科考船，但是科考船管理十分严格，强行登船肯定会非常引人注目，所以吴管家给在下的建议是让在下先摸清楚科考船的情况和出港时间，到时候在下提前租一艘船送您出海，到时候等科考船靠近，您在海上想办法登船最为稳妥。”